家好，我是吴侃。五月八号，很多网友打开刺激战场的时候，却发现系统提示刺激战场测试服已经结束。我玩了一年多的游戏，居然只是一个测试服。很快，腾讯官方也放出消息，将会有一版替代刺激战场的手游《和平精英》上线，基本可以肯定是换汤不换药。为什么腾讯会做出这么一个举动？是因为腾讯爱好和平吗？是因为马总考虑孩子成长吗？是因为马总缺钱吗？是的，马总真的很缺钱。刺激战场手游是腾讯拿到蓝洞公司正版授权，但是腾讯却迟迟得不到版号。2016年5月，国家广播电视总局下发关于移动游戏出版服务管理的通知，规定只有获得版号的游戏才可以上线并收费运营，否则只能进行删档不计费测试。所以腾讯这两年来一直在致力于取得广电总局的版号。不过腾讯爸爸也不是一般人呐、虽然国内市场一直免费，但刺激战场的国际版却赚得盆满钵翻。2019年3月，刺激战场国际服为腾讯创收6500万美元，累计海外营收达到3.2亿美元。马爸爸不愧是马爸爸，不对，不是这个爸爸。所以光子工作室这几年完全靠国际服养国内服。不过今天之后，国人的消费能力就要发力了。最后，让我们喊出腾讯游戏的 slogan： 腾讯游戏没。